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字母哥41+13部雄鹿轻取太阳1-2太阳主帅蒙蒂威廉姆斯在赛后接受了采访。他表示，我们全队一共16个罚球，对方有一个家伙罚了17次。我不会公开抱怨裁员，我们必须理睬裁判的吹罚尺度，且要去适应。他这段话原意就是吐槽太阳罚球少雄鹿受到了裁判的照顾。这场比赛的主裁判是斯科特·福斯特，算上这场总决赛，他执法了21场总决赛。他是全 NBA 经验最丰富的裁判员，当然他是 NBA 球员最厌恶的裁判前三之一。他吹罚保罗的总决赛是12-1，唯一的一胜是西决 G1 保罗因为确诊没有随队。蒙蒂威廉姆斯就是影射福斯特才是太阳输球的原罪。雄鹿全队罚球26中20，太阳全队罚球16中11，雄鹿只赢了10个罚球，就算给太阳10个罚球他们能赢吗？不能，因为雄鹿是120-100狂胜太阳，分差在20分啊，一度领先25分。如果雄鹿往死打赢35分也不是什么难事，所以蒙蒂丢锅裁判根本没有道理。时间回到总决赛 G1， 太阳26罚25中，雄鹿16中9，太阳赢了10个罚球。那场比赛太阳118-105赢了13分。那场比赛太阳是赢罚球的，蒙蒂怎么不提呢？因为雄鹿主场哨子没有偏向他们，就开始吐槽罚球少了，这有什么意义呢？这场比赛太阳输球的关键因素是这几点：一、布克拉胯14中3如同卧底；二、三分31中9，三分命中率29%，前两场一场40中20，一场34中11；三、雄鹿三巨头都暴走了，前两场米德尔顿与霍勒迪都在梦游，这一场这两人都苏醒了。太阳的防守很多时候顾此失彼。四、艾顿早早被字母哥打了4个犯规，第四节上场就被打了第5次。裁判在某些比赛中的确可以决定胜负，但这场比赛两队的差距如此之大，裁判的作用就微乎其微了。所以蒙蒂不该去抱怨裁判，而是积极调整。假如雄鹿两个主场都拿下了，那么太阳也许真要成为 NBA 历史上第5支总决赛被逆转的球队了。届时保罗将永生永世抬不起头，蒙蒂也得下课吧。文言小白，喜欢就点赞订阅支持我吧，谢谢。